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谢谢彤彤姐姐，还有阿婆帮我过生日啊！阿公，今天的生日会可是阿婆一手策划的哦。哇，阿婆还是你最贴心了。哎呦，好肉麻哦！阿公，祝生日快乐！阿公，你赶快来许愿，吹蜡烛啦！好啊，好啊。那我希望阿婆还有彤彤姐姐永远健康又漂亮。哦，谢谢阿公。那我们数到3，一起来吹蜡烛喽！好啊！1、2、3。吃蛋糕了！吃蛋糕，吃蛋糕！给蛋糕，给蛋糕，蛋糕，生日，生日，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小朋友，如果你的好朋友生日，你可以跟他说：“祝你生日快乐！”祝生日快乐！阿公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哇，谢谢彤彤姐姐。不客气。那蛋糕呢？忘记了。给蛋糕，给蛋糕，蛋糕，生日，生日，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小朋友，这句话学起来了吗？祝你生日快乐！学会了。很好，那哈克乌拉拉，下次再见喽！再来呀！